你下皮了？这是这个。挖机啊！你知道的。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要点来了。皮呀，怕我。上。哎呀！有备用的没有？没得。不行，那个有没？都没不。这回看看这，我靠，辣这玩意儿管辣吗？他这要蛇尿尿呀！我看没脚，说也没快，看没脚到高。哎呀，上掉喽！那声音那咋整出来嘛？不发了，你看，几个。啊？这吓死人了，我的天！从后面跑到。推着。到了！加油！读小学那哈，老师问我们长大后的理想是什么？有的说要当科学家，有的说要当飞行员。问我就说是要买张汽车拉泥巴。20多。你看，左一个，右一个，了，棉花。回这。起豆去了。哦，这个饼门倒好看。起豆去了，真的，别的问题噻。啊，这个饼门，哥快起来呀！发1万个行，快起！
起看不比的是。咦，起看。看了，看了，看啊！倒！我想小老妹的办法哦，眼睛越长的东西哦。看没有，高手！好，到位。你手拿那些拿电哈喽？他提高一下去，拿不拿？帮他要不能嘛？帮他要不能，不帮他要不能么办？帮他要不能。哎呀，这坨废铁，你拿了过小铁的。开了个花铁水去了。再来。